台南市的市花，原产地台南的盐水嘛，盐水。成功大学的校花也是凤凰花，凤凰花开。看看，今天5月11号，凤凰盛花就盛开了。啊，6月份的毕业的季节也是凤凰花开的季节。原产地台南盐水嘛，台南盐水。一湖二路三盟架，10月间北京港，盐水。